exclusive collaboration. 又来另外一个影片啦。那我常常在 Facebook 上面看到一个广告，就是一个台湾的公司叫做 XRON， 他们在主推他们的一个产品叫做 XPound 智慧音效引擎。那我就觉得很好奇，我就点进去看，因为在 FB 上常常看到，它是一个音效处理的一个装置，然后它可以把2声道，然后转换成家庭剧院那种感觉，就是变多声道。然后我就很好奇，这种技术不是很久以前用软体就可以做得到吗？那为什么还要特别做一个硬体的东西出来呢？然后我就很好奇嘛，所以我就把它买来了。那这个价格差不多在3000多块，那之后可能还会调回原价，现在还是优惠价，之前的早鸟价更便宜。那我们现在就来开这个箱吧。那这个东西其实好像不大，就是好像跟名片差不多大而已。那我今天会用大概2个音源去测试，就是 iPhone 跟 YouTube， 去看看它的音效到底怎么样。就这个啦 ，XPound。那这是它的外壳，这就是它的音效器，然后它都是透过3.5音源的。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把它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外壳上就是跟它广告上面写的差不多，重点是Made in Taiwan， 这是台湾的产品，所以一定要支持一下。OK， 打开。好，那这个就是它的本体啦，那后面这个是它的说明书，前面是英文的。好，说明书先不管。它还会送一个收纳袋，还不错。里面有2条线，3.5转3.5，就是2个公的啦，2个公的3.5音源线。然后这个应该是 Micro USB 的充电线，对它做 L 头的。然后这是它的收纳袋，蛮有质感的，可以看一下。好，那其他没东西了，接下来就是机身本体了。我们直接把它打开来看，不知道它里面有没有电，因为如果要充电的话，就需要等一下了。蛮有质感的，它的 XRON 是金色的，然后很小，上面这个是镜面的，蛮特别。上面是它的按钮，然后这边就是3.5的 out， 然后这边3.5 in， 然后就是把音源送进去，然后通过即时运算，然后 out 出来变成那个环绕的音响。对，那我看看现在有没有声音。它有2个模式，一个是耳机，一个是喇叭。那调中间应该就是关机的意思。那我们现在看看打开有没有电。它现在好像没有电，有它的电，有它的电，它的那个指示灯在这边。那我现在就来听听看，先用耳机，然后音源是 iPhone 7 Plus 转接头。那我今天的耳机是我常用的耳机，叫做 Jazz 的 5， 就是我的常用的耳机。然后我先听听看它原本的感觉是怎么样，然后再来试试看被它转换，就是运算过后的音效。好，这都先拿开。好，大概跟我平常听的声音差不多了。那我们现在就来接上这个 XPound 吧，看看转换过的音效会变怎么样。然后其实也蛮特别，因为他们广告打很凶啊，我真的很好奇它的被它转换过的音效会变怎么样。然后等一下我也会用喇叭来测试。那这个音源线，那我们就用在 in 这样子，然后这个 in 就是 iPhone， out 就接我的耳机。它的指示灯好像会有2个模式，白灯的话，现在是白灯，白灯的话是细节增强模式。那我们就来看看有什么差别。
它的音场变大了，然后高音变得更清楚了，就是有点解析度提高的感觉，还蛮特别。它那声音其实不会变很奇怪。它还有第二个模式，等一下我们来试看看。它第二个模式是红色的，然后是剧院模式，要贝斯变强了。现在是贝斯变蛮强的。关掉的话，没有灯的话，就是原本的模式了。细节增强，高音变多了，剧院音场变广，就是变辽阔了。它的确有不一样，但是怎么讲，就是它的高音变比较多一点，就是它的细节变多，就是它的第一个模式就是细节增强嘛。我觉得它就是把有点像等化器的感觉，就是中高音变得比较多一点，就是那个人声啊，还有一些像拔啊，就是那种乐器比较尖的，它就会变得很突出。然后其他的就不会被压低，就还好，就是中高音频的那种东西被提升了。那我现在还准备了第二个，就是要测试的，就是喇叭。喇叭的话，我是拿我电脑常用的 Behringer 的 B1030A， 就是 Truth 的 B1030A 来测试看看双声道的喇叭会有什么样的提升。好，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搬进来吧。好，这就是我们的 Behringer 的 Truth B1030A， 这是我常用的监听喇叭。那它是双声道，它不是2.1的，所以它们有个重低音。那等一下我就会用这个喇叭来试看 YouTube 上的预告片，还有一些电影片段，看看有没有不一样的地方，看它音效有没有变强。好，那等我一下，我把它的线都先接一接。好，那我现在接好，现在是 MacBook， 然后音乐是用 YouTube， 然后我们来放预告片，然后接上我们的 X-Round。那我现在再用 X-Round output 给两个 Behringer 的 B1030A， 就是双声道的，它没有2.1，它是双声道，这个算是监听喇叭的一种。然后我们来看看它在这两种模式下会有什么样的感受。那因为现在是透过麦克风嘛，所以说跟我现在听起来跟你们透过麦克风听出去的声音其实是不一样的。那我们现在就来听看看吧。那我先来看看蜘蛛人的预告片。好，那我们现在来放蜘蛛人的预告片，来听看看它的音效怎么样。它现在用的是剧院模式，红色的模式，然后用这两个双声道。So to become an Avenger, are there like trials or an interview? Do me a favor. Can't you just be a friendly? 我把麦克风拿过来声。Just stay close to the ground. You're the Spider-Man from YouTube. 现在大声一 Can 点。 you summon an army of spiders? No, Ned, no. Do you know him too? Still a shield. Can I try the suit on? 把它关掉看看。 Rich and powerful, like 音量变小了，其实音量变小。 the world's changing. 然后这是细节模式。 Time we change too. These weapons are crazy dangerous. Listen, Peter, forget the flying monster guy. 哦，如果调成剧院模式的话，环绕感会更重， It was at 2:30. 蛮有环绕感。 音效很不错。 All right. Yeah. 它一开始音效让我就觉得还蛮不错的，就是整体有提升感觉，跟原本放平常在听这个喇叭的声音不太一样，其实它有变辽阔，就是音效不太一样。那我们现在来放一些电影片段看看。如果改成原本的话是这样子，声音直接小了一半，就是它声音会小了一半。如果改成细节的话，声音会大了一点。就是如果细节增强的话，它的细节它的高音，它声音会大了一点。如果来调成剧院模式的话，
声音也会大，然后但是它会变得更环绕。Walk away from that, you son of a bitch. 低音也更好听。很有环绕的感觉，不错。它现在很有环绕的感觉，就是天空上啊，然后一些叫的声音，它都会很有在旁边的感觉。Listen to me. See that guy? I'm gonna swing by you. Are you just gonna grab him? You got it? 好，那我们的测试差不多到这边。好，那我就拿这个讲话好了。它就是一个很特别的产品，它就是会让音效变得更环绕。然后原本它是2声道很平面的声音，但是它变得很立体，就是它真的不太一样了。那 X-Bump 它并不是一个数位解码设备，它也不是扩大机，它是一个讯号的处理器。那它是透过他们自己独特的 DSP 的演算法，然后可以让2声道的类比音讯，然后变成一个环绕音响般的听感，这样子变化真的蛮大的啦，就是感觉真的跟原本听音响的声音不太一样，就有种在听家庭剧院的感觉，还蛮特别的。对，那这个我建议可以买来玩玩看啊，但是如果说它要常驻在你们家使用的话，它可能还需要 USB 供电，它可能就还需要另外一个电源去供应它。那它这个电池大概有400毫安培，大概就可以连续使用12小时左右吧。那一样就是有2个模式嘛，是细节增强跟剧院模式。那真的有不太一样的感受，因为它就是一种把2声道，然后透过即时的运算，然后计算出虚拟的音场。它是透过硬体去做转换，跟那种软体的不太一样，这样子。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在这样子。然后影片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了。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按赞，然后并且分享给你的朋友。然后如果你想看到其他产品的开箱或者是评测的话，可以留言给我知道。那这边就到这边啦，拜拜。